教宗方济各主持先教宗若望宝禄仪式，荣列甄宓品弥撒。我国前副总统陈建仁和妻子罗凤平就坐在第一排。仪式告一段落，教廷外长盖拉格和陈建仁夫妇热情问候。陈建仁代表总统蔡英文以总统特使身份访问教廷，在仪式中坐在特使区，和意大利总统、摩纳哥总理等政要就在隔壁，都有交流。陈建仁三号抵达教廷，立刻前往驻教廷大使馆为前线外交人员打气，强调要让世界看到台湾坚守自由民主价值。而大使馆也在脸书透露，陈建仁夫妇在弥撒开始之前，先获教宗个别单独接见。陈建仁赠书给教宗，转达蔡总统与人民的问候。陈建仁转述，这是他历次和教宗会晤，教宗最高兴的一次。感谢赞美你，让我们有机会来到这里，我们也恳求天主保佑台方的关系能够在八十周年之后有更新的八十周年，让我们都能够为世界上的正义、和平、仁爱。陈建仁代表总统访问教廷，进行九天的行程才拉开序幕，以发挥圣骑士影响力，为台湾外交再加分。华视新闻张花琪、彭冠霖特别报道。Hello， 大家好，我是乃鱼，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